大家好，我是舒格拉底，今天要跟大家谈谈地震的相关知识。以下是今天的内容：地震发生时，大地剧烈摇晃，建筑摇摇欲坠，窗户碎裂发出尖锐声响，人们惊恐地寻找安全，街道挤满尖叫的人们，交通陷入混乱，灰尘弥漫，建筑倒塌，惊慌失措的景象笼罩住。地震过后，破坏的景象令人痛心。在东南亚，地震是一种常见且具有重大影响的自然灾害。谈到地震，台湾的921大地震，又称为集集大地震，是指1999年9月21日凌晨1点47分15点9秒发生在台湾中部山区的逆断层型地震，总共持续大约102秒。期间，台湾全岛都感受到明显摇晃，总是令人不禁回想起，这场地震是台湾历史上一场令人永难忘怀的灾难。当地震来袭的消息传遍新闻头条，深刻震撼着全球。新闻中所展现的场景令人痛心，大量的建筑倒塌，家庭四散，人们哀伤的脸庞充斥着镜头。这场灾难造成了惊人的损失，这场地震造成2415人罹难，29人失踪，11305人受伤，另有51711栋房屋全倒，53768栋房屋半倒，是台湾战后时期伤亡损失最严重的自然灾害。人员伤亡惨重之外，许多道路与桥梁等交通设施、堰坝以及堤防等水利设施以及电力设备、卫生管线、工业设施、医院、学校、政府机关等公共设施遭到震毁，更引发大规模的山崩与土壤液化灾害。其中又以台湾中部的灾情最为严重，台湾铁路管理局西部干线一度全面停驶，且多数的客运公司都暂时停驶，合计损失共计造成约新台币3600亿元经济损失。这次大地震不仅是一次深刻的教训，更使人们对地震的威胁有了更为清晰的认识。谈及台湾发生地震的原因，这与其地理位置紧密相关。台湾位处环太平洋地震带，因此地震是其地理风险之一。地震的成因与地球内部板块的运动密不可分。台湾位于欧亚板块和菲律宾海板块的交界处，这些板块不断的移动和碰撞，积累的应力在断层上逐渐释放，进而引发地震。台湾的地震活动相当频繁，多种断层的互动导致地震的震源位置和规模多变。地震作为自然现象，同时也证明了地球内部运动和变迁的过程。再来谈到地震的级数，通常检测地震的公定标准为瑞士地震规模，是一种表示地震规模大小的标度，由瑞克特在1935年发明。除了用瑞士地震来表达，还有用地震烈度来说明地震的级数，其分为12等级，其描述如下：第1级，人们并未感觉到震动；第2级，人在高楼才能感觉晃动；第3级，在室内能感觉到悬挂物也在晃动；第4级，连汽车也晃动，严重的话，幕墙或窗架会出现裂缝；第5级，容器中的液体溅出，睡觉的人会被震醒，小物体会移位；第6级，墙上挂的图画会掉下，家具移动，人们会因为害怕纷纷逃到屋外；第7级，人会站立不稳，池塘出现水波；第8级，砖石墙部分破裂倒塌，树枝断落；第9级是很严重的，地下水管破裂，地面出现裂缝，小建筑物倒塌等等；第10级，水库出现裂缝，桥梁被破坏，铁路扭曲等；第11级，地下水管及阴沟系统全被破坏；第12级，全面破坏，连巨石也震动移位。在地震发生时，保障人民的生命安全与财产无疑是至关重要的。在全球范围内，日本在地震防灾方面展现出优异的经验与做法。作为环太平洋地震带的一部分，日本同样面对频繁地震的威胁，然而其坚实的防灾体系大幅减少了地震对人民和经济的影响。日本一直以来在防震建筑和防灾训练方面引起国际关注。日本的建筑物普遍具备强大的抗震能力，透过科技和设计确保在地震中不会倒塌，从而减少人员伤亡和财产损失。此外，日本民众的防灾意识也相当高，他们经常参与地震和灾害的模拟演练，以学习如何在灾难发生时快速反应，寻找安全地点。
进而避免伤害。这种强调防灾文化，在地震来临时发挥了极大的作用，不仅减少了灾害的影响，同时也提升了人们的生存能力。总而言之，地震作为一种无法避免的自然现象，我们能透过科学和防灾措施减少其对人类生活和社会的影响。台湾的921大地震是一个深刻的教训，提醒我们地震的破坏性和不可预测性。然而，像日本这样的国家展示了卓越的防灾经验，为我们提供了宝贵的学习和参考。透过科技、防灾训练和公众教育，我们可以共同建设更加安全的社会，保护人民的生命和财产，让地震不再成为无法预测的威胁。以上是这本集的内容，期待下次更新的朋友，欢迎您按赞、订阅、追踪，期待下次再为您导读。